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芬。早上我把卢一口放在这个比较神秘的地方，这个地方都是礁石，期待今天能有个好的收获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准备加起收了。啊，你这个地方不好走，你走慢一点啊。嘿，有东西！哦，一条大黑钓啊！刚来就看到这个大黑钓，看来今天是要放海的写手哦。这里有个1.0斤嘛，刚过来第一条就让我抓到这一条黑钓。哇，这么滑！哇，你看这个地方很滑，阿金你小心点。哇，手都损了。没事没事。哎，看这个还是没有，要被吃掉了。再往前面看看，看这个地方很滑，你小心点啊，手慢一点。看慢一点。拉走。手慢一点，这个地方比较滑。这个呢？嘿，看看，又是一条黑钓哦！哇，看来今天这个放海的写手哦，这条也不错哦，有个3、4两吧，也挺可以的。又是一条，再往前面看看。这个还是没有，又要被吃掉了。还是没有，哎，奇怪，今天怎么药都被吃掉了？看来这个迪亚小鲨鱼挺多的。再往前面看看。有没有看到？一条大锅渣，好久没有抓到这个锅渣了哦。看来今天真的是有放海的写手哦，这条可以啊，有个1斤半左右哦，挺不错的哦。这个锅渣一般不好脱钩，只能慢慢给它脱掉。好了，再往前面看看。哇，还是没有，看来今天这个地方小鲨鱼很多哦，又要拿是被吃掉。哎，它是什么地方？哎，哇，又一条锅渣！哇，可以啊，今天晚上连续2条啊！哇，这条也不错哦，有个将近1斤吧，8斤人差不多。哇，这个锅渣有点不好脱钩。哦，哇，差点脱钩给跑了，脱掉了啊！脱钩了，脱了老半天。哇，再往前面看看，这边还有一点。这边呢？卡住了。哎，有不挂的吧？嘿，我刚刚看到有一条白色的哦，应该是黑的。哇，哎，怎么给卡住了？啊，只能录起就是。我在这里哦，看，有没有看到？在这个地方，哇，都给挂进去了。哇，这条可以哦！看来今天真的是有放海的写手啊，又是一条，今天大概有个7、8两吧。啊哈，可以啊，今天。好，再往前面去看看。嘿，跑了啊！这个还是没有，还有光剩下一点点了。再往前面看看。又卡住什么地方了？嘿，有没有看到？在这里，一条，哇！阿金你手慢一点，你，哇，难怪会卡住。哇，什么卡到地下来了？哇，还有我这个线，还好我这个线一线给我结实，不然线都给你弄断了。哇，看来今天只有放海的选手啊！哎，哇，你看到这个石头底下来了，又是一条黑钓啊！
水流也不错哦，有个3篮左右吧。哇，看来今天是有发海的节奏哦。再往前面看看，而且你看路不好走，手慢一点啊。哎，会不会又是有货？还是挂的？哎，哇，可以啊，今天又是条狗子，简直就是发海的节奏啊！好了，再往前面看看，可以啊，今天晚上。哎，这好像最后一个了啊！哇，感觉有货就是收的比较快啊。这个有没有货呢？哎，还是没有。好了，现在准备来补一下海蜈蚣。阿基，你看，哇，你看我做到什么了？刚才那个石头缝里面，一个石头缝也不深，然后有一点水，然后收到是一个青蟹，大概有个半斤左右吧。难怪你怎么样？难怪你在那里叫。哇，刚刚那个浪很大，把那个海蜈蚣，还有半河多的海蜈蚣都给牵走了，可惜了。但是不过让我收到是一个青蟹啊，也挺不错的啊。这时候来看看今天的收获了啊。哇，今天简直是运气爆棚啊！哇，刚刚那个这抓到是一只青蟹，还有是3条狗鲨。哇，今天收获可以啊！今天是我在这岸边的小石室里放鲈鱼钩抓到最多的一次啊！抓到这3条狗鲨，还有几条黑条，4条黑条啊，这条最大，有个1两斤吧，这条有个将近1斤，还有一条4两左右的，一条这个3两左右，今天做的挺可以的啊！这3条狗鲨，还有4条黑条，还有这一个青蟹，大概可以卖个大几百块钱吧。今天真的发财了啊！阿锦，我晚上再请你喝奶茶啊！可以，简直就是人逢其事精神爽啊！今天太刺激了，今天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就准备回家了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咱们下期再见哦，拜拜。